2007年，美国费城一处密闭的仓库内，警方在一个断电的冰柜中发现了一具黑人男孩的尸体。在将男孩耳环与失踪人口进行比对后，确认了他就是几个月前失踪的谢尔玛。尸体上除了颈部的致命伤以及脸部的划伤外，凶手还带走了谢尔玛的一根手指。也不知道凶手究竟跟谢尔玛有着什么样的仇恨，才会如此凶残地对待一名12岁的男孩。而更让警方感到担忧的是，租下这间仓库的主人甘布尔还在费城北部另外租下了3个仓库，这就意味着受害者可能不仅仅是谢尔玛一个。然而最让警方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We got a serial killer. 根据目前掌握到的线索，第一名受害者是12岁的达蒙，他于1999年10月在北地商场失踪。第二名受害者是9岁的马龙，他是在2001年7月离家去找朋友后失踪。第三名受害者是14岁的马库斯，于2003年3月27日在自家附近失踪。最后一个受害者就是12岁的谢尔玛了。所有的死者都是被割开喉咙、划破脸，在死后被割下了左手的食指，但暂未得知凶手偏爱这个手指的原因。4名死者都患有外镜架，这是一种过度使用或者运动不当，从而引起小腿前侧或外侧出现疼痛的现象。另外，他们的胃里都是空的，处于那种饥饿初期阶段。这一切都说明他们失踪后并没有马上被害，而几人都没有被性侵的迹象。那么凶手在杀死他们之前究竟在做些什么呢？目前警方唯一找到的线索是在谢尔玛死亡的冰柜锁上提取到1枚指纹，其余的仓库都被收拾得十分干净，连一根头发或者纤维都没有留下，而且租用仓库的名字也是一个假名。看来这个凶手真的是训练有素。就在此时，受害者的家属们都来到了警局。Bill, you and Scotty talked to the storage managers. Yeah. The rest of us talked to them. Before the media catches hold, plastered it all over the news. Waiting won't make it any easier. 虽然众探员已经做好了思想准备，可在面对几名家属的抱怨时还是无言以对。正是因为他们的同僚对失踪案件不够重视，才会导致了那么多孩子惨遭毒手。另一边，莉莉他们则对仓管员进行了询问。仓管员表示，甘布尔是从2003年开始跟他租仓库，此人每年都是现金结账提前预付。由于仓库这种地方只要给钱就出租，所以仓管员并没有记住他太多的特征，只记得甘布尔大概是一个30多岁的黑人，戴着一个陈旧的霹雳舞手套，而且整个人有点神经质。Oh, man. They always lose. It's a good thing I don't gamble, huh? All right, Unit 3079. It's at the end. You promised me Unit 1925? Both the same size. Who cares about the damn number? You promised me that number, 1925. Ticket is yours. 按照仓管员的说法，很多人都喜欢要那种靠边的仓库，但这个家伙非得要那个号码，给人的感觉就像个神经病一样。就在此时，瓦伦接到消息称那枚指纹已经比对成功，指纹的主人是一个有伤人前科的黑人杜普里，而且他伤人时使用的武器是刀。警方随即对杜普里进行了抓捕，并指控他杀害了4个男孩，藏尸于冰柜。杜普里听此连忙为自己辩解道：“这件事情我确实从新闻当中知道了，但是案发时我还在劳教所里面。至于我的指纹为什么会出现在锁头上，那只是因为我过去偷了东西。如果你们同意不在此事上追究我的责任，我就将偷来的摄像机交给你们，我保证里面绝对有你们想要的东西。”从杜普里提供的录像中可以看出，凶手一直让谢尔玛在地上站了足足4天，这就解释了他们为什么会患上外镜架。难不成凶手小时候也有过这种经历，所以才让别人也体验一下这种痛苦？ Wait, take it back. I think the kid said something. What the hell's Defector 3? Some kind of code? The kid hasn't eaten in 4 days. Could be rambling, nonsense. Or a cry for help. To who? Only one who's gonna see it is the doer. He's at the end of his rope. He's desperate. Yeah, so? Nothing to lose. Hoping someone else gets this tape besides the doer. Could be he's leaving us a message. 瓦伦经过了一个通宵的努力，想要破解凶手为什么会喜欢那个仓库号。
结果在进行了各种密码尝试后，都没能弄清楚这个数字代表的含义。而莉莉在反复的观看录像带以后，发现杀人并不能给凶手带来快感，因为他并没有录下杀人的过程。他想要看到的是，或许只是受害者在孤独绝望中死去的眼神。就在此时，小胖终于找到了背叛者3的含义，原来这是一款游戏厅里投币式的游戏。谢尔玛之所以反复提及这款游戏，说明凶手可能就是在游戏厅将他骗走的。这一点可以从另一名受害者马龙那里得到验证，因为他的书包里就有一张游戏厅的票，而且从地图上也可以看出，谢尔玛从学校回家的路上就有一个游戏厅，达蒙失踪的北地商场也有一个，马库斯家附近同样也不例外。如果这些孩子都是在游戏厅遇到凶手的话，说不定那里的老板会对这个凶手有印象。果然，老板在看到谢尔玛的照片之后，立刻表示他记得这个孩子，因为谢尔玛在玩游戏的时候获得了最高分，并且还吸引了一个新来游戏厅的人一直观看。那个人年纪大概有14岁左右，他看着谢尔玛的眼光就像老鹰看见了兔子，看到最后他还上去搭讪了谢尔玛。Try that roundhouse kick. This is street radio for unsung hero. Riding in the Rego, trying to stay legal. My daughter found You got lucky. Somebody had to fall in the pit. I'm just glad it wasn't me. How you talk now? But ain't nobody ever beat me at home. Nobody. And I only play the best. Chumps all up. All right, well, let's see how long you can stand. people on the low end trying to ball and get over. Lyrics are like looking for the fallen soldier from the bounce to What's up? Let's go. My Grams gets all panicked when I don't show on time. It's just a few blocks down. If you're scared, just say so. You crazy? $5 says you better get another whoop. 米勒询问老板是否知道这个新人是谁，老板表示他并没有问过对方，但是他的名字应该就在游戏高分榜上，他输给了谢尔玛，一直排在第2。从游戏的排行榜上可以看到，排在第2的名字叫做特修斯，自从他那天带走谢尔玛以后，就再也没有出现过。经过核查所有受害者失踪的游戏厅，每台背叛者3的游戏机上都出现过特修斯的名字，而所有的受害者都是这个游戏的第1名，这么多年来都无人能打破他们的记录。从目前掌握的线索来看，租下仓库的是一个30多岁的黑人，那么这个特修斯应该就是他放出去的诱饵。这样的做法不得不说非常聪明，可约翰却无法理解他玩这个游戏有什么含义。瓦伦解释道，背叛者3是一款典型的角色扮演游戏，玩家需要把所有的对手逼到一个陷阱里，不过他也没弄明白凶手为什么选这个游戏。The moniker fits so, with the lore part at least. How so? I looked up the name Theseus. From Greek mythology, Theseus is a young man who's sent by his father to do to bad guys what they did to others. It's a father and son thing. Kid doing his father's bidding? Twisted. Well, some might believe his dad's right or wrong. So the son finds a victim. He convinces them to come and play video games. Dad takes over from there. 警方在调查中还发现，特修斯的名字还出现在另一个游戏厅里，但这个名叫科里的孩子还活得好好的，也许找他聊聊可以帮忙认出这个人。莉莉他们很快便找到了科里，让他回想一下跟特修斯玩游戏的经过。科里回答说，他告诉我说他家里有个游戏机，所以想让我跟他回家一起玩一把。他还跟我说他已经观察了我很长时间，由于我在游戏中分心跟他聊天，因此一不小心就输掉了游戏。而特修斯在看到我的游戏排名掉到第2之后，他立马就指着屏幕不屑地说道，我还以为你是个冠军呢，真是浪费我的时间。说完后他便丢下我一个人独自离开了。从科里的回忆中，莉莉发现特修斯也戴着一个霹雳舞手套，这跟仓管员描述的一模一样，可这个手套明明是凶手戴着的才对。科里听此解答了2人的疑问，他表示那个特修斯进行过伪装，因为他的头发跟老黑一样是灰黑色的，这样看来所谓的小孩子根本不存在，凶手是把自己伪装成了孩子。拿到了科里的证词之后，警方已经知道凶手选择的对象必须是冠军，目的可能是为了满足他的控制欲，而他把这些孩子带到特定号码的仓库，或许就是在布置类似游戏里的陷阱。就在此时，小胖兴奋地走过来表示，他已经搞清楚那些仓库号码代表的含义。其实原因非常的简单，就是他所选择的仓库号码数字加起来的结果都等于17，这就说明了17这个数字对他来说意义重大。而特修斯一直想纠正错误的事情，这个17或许就跟他经历过的事情有关。为了搜集更多的线索，老黑他们只能再次找到了谢尔玛的奶奶，想要知道谢尔玛在失踪前交过什么朋友。谢尔玛的奶奶回答说，谢尔玛为人内向，几乎没有朋友，不过他在失踪前几周倒是在游戏厅认识了个新朋友，名字好像就叫做特修斯。这个家伙给我孙子灌输了很多奇怪的念头。记得有一次在吃饭前，他问了我一个问题，他说如果我死了以后他会变成什么样。当时我还以为他是想念他过世的妈妈才这样问，直到后来才得知原来是特修斯告诉他，像特修斯那样没有家庭的男孩子就会被送到一个永远无法离开又可怕的地方，就像是游戏里的陷阱那样。谢尔玛很担心我死亡之后他也被送到那里。根据谢尔玛奶奶给出的证词，特修斯是一个没有家人的孤儿，那么他的来历有可能是孤儿院或者福利院。
而他又将自己待过的地方比喻成陷阱，说明这家福利院肯定存在很大的问题。巧合的是，在费城北部刚好有一家臭名昭著的福利院，当地人就曾经给他取名为陷阱。不出意外的话，特修斯就是从这家福利院出来的，而他所谋杀的那些游戏冠军，或许就是让他能够回想起往事的男孩。根据陷阱福利院的记录，在1986年的时候，曾有6个孩子患了外镜假，这和几名受害者的情形一模一样。当年给这几个孩子治病的医生名叫布雷斯，说不定他现在还能记得一点什么。很幸运，因为这6个孩子反复的被治疗了几次，所以布雷斯对这件事情印象很深。只是他每次前去治疗的时间都很短，也就没有发现什么不对劲之处。他只记得其中一个10岁孩子的眼神，至今都还在困扰着他。How'd this happen, Malik? A lot of you boys coming in with these same injuries. You guys goofing around, jumping off the stairs? Don't want to tell me? Fine. Give this to your counselor. It'll help the pain. He made us stand in the square. Like that. Who? Mr. Grimes. Grimes, the counselor. Must have been standing there an awfully long time. A few days. Days. He says when one of us does something bad, we all gotta pay the price. Send the next kid in, all right? Don't forget to give that prescription to your counselor. “布雷斯还告诉小胖，这个监护人在1991年便离开了福利院，但是在1999年的时候又回到了费城，而1999年正是第一起谋杀案开始的时间。可就在警方准备抓捕格里姆斯的时候，一起新的儿童失踪案再次发生了。失踪的男孩是11岁的泰瑞尔，可警方明明已经对所有游戏厅实施了监控，这个凶手是怎么把泰瑞尔骗走的呢？顺着约翰手指的方向，瓦伦这才发现披萨店内单独放了一台游戏机，而泰瑞尔正是这台游戏机上的第1名。从凶手顶风作案的心态不难看出，他似乎想要完成某种任务，但他也知道自己剩下的时间不多了。小胖随即调查了泰瑞尔失踪附近的仓库，果然发现刚租出去一个相加等于17的仓库号，承租人也是一个戴着霹雳舞手套的人。警方随即赶到了这个新租的仓库，幸运的是泰瑞尔还没有遇害。与此同时，莉莉也对刚刚抓获的格里姆斯进行了审问，让他赶紧交代杀死4个孩子的事情。格里姆斯听此立马表示他没有杀过人，至于当年在陷阱福利院工作的时候，他确实采用了一些必要的手段来管理孩子，因为那个叫马利克的孩子实在太难管教，所以他便让马利克跟他的伙伴一起站方格子。Gotta be real tired of standing here, huh, Malik? If you learn to sit still, you wouldn't be breaking things all the time. I told you what I'd do if it happened again, didn't I? Now all the boys in your ward have to suffer. Because when one person does something wrong, we all gotta pay. Not you. 听到马利克竟然还敢顶撞自己，格里姆斯差点被气炸了。于是他瞬间就做出了一个决定，他告诉其他几个受罚的孩子，如果想要让这一次的惩罚尽快的结束，那么就得让马利克受到教训。就这样，在格里姆斯的暗示之下，马利克被其他几个男孩切下了手指，从此以后再也没有犯过错。 The boys in that bathroom were different ages, just like our victims. How many boys were in there with Malik? 5. And Tyrell's the 5th victim. It's endgame. What was the room number on that bathroom? How you know it had a number? What was the number? 既然泰瑞尔没有死在那个仓库里面，那么马利克很可能将他带回了当年的浴室。莉莉他们的判断是正确的，两人很快就在17号浴室里找到了马利克。在双方相持不下的过程中，马利克也向莉莉他们讲述了自己的经历，所有的一切都和格里姆斯说的差不多。马利克正是因为当年受到其他5个人的欺负，因此他才选择了5个年龄相仿的游戏冠军下手。 Those boys wronged you. They have to pay. Because you killed the strong. The ones that tormented you. In this room. Don't come near me! You're the strong one. Not him. Look. Look, Malik.
Tyrell's just a boy. Like you were. You hear that? It's over. Put the knife down, Malik. You know what happened to Thesis in the end? Malik! Don't! He rose out of the pit. A hero. He did what no one else could, and they cheered him on. Welcomed him. Home. Put it down. It's not over.本案至此终于真相大白，谁都没想到马利克会用自杀来结束这一场复仇。纵观本案，伪装成少年的马利克选择特修斯这个名字绝非偶然。在希腊神话中，特修斯是奉父命诛杀恶人的英雄。对马利克而言，他自认为是命运的特修斯，奉行的是自己内心扭曲的正义。像当年在陷阱福利院格里姆斯的规训下，参与切掉他手指的5个同龄背叛者进行复仇。他猎杀游戏冠军并非随机，而是因为这些站在巅峰的孩子，残酷地映射了他记忆中那些在格里姆斯制度下服从并伤害了他的强者。他强迫受害者长时间站立，换上外镜架，重现了福利院的方格惩罚。割下食指是对自身残缺最病态的纪念与报复。他录下受害者的绝望，不是为了杀戮的快感，而是想凝视那份他曾经深刻体验过，并最终吞噬了他的孤独与无助。他不是天生的恶魔，而是被格里姆斯和那个陷阱亲手制造的复仇者。格里姆斯并非直接挥刀的凶手，但他才是所有悲剧的源头。他用连坐和挑唆管理福利院，将暴力权力下放给孩子们本身，制造了马利克们之间的对立与伤害。他的规训摧毁了信任，播种了仇恨的种子。当他说马利克实在太难管教时，其潜台词是为了管理的效率和秩序，个体的尊严和身心健康是可以被牺牲。本案虽然已经告破，但我们该如何识别并阻止下一个格里米斯？如何抚慰并避免制造下一个玛丽？如何守护每一个可能成为希尔玛的无辜生命？